我老婆啊可凶了，酒也不让喝，哪里也不让去，所以啊你以后可别娶这样的老婆，你听懂没有？你记完了。啊，老婆，你是不是有点过分了？我在外面挣钱那么辛苦，你酒也不让我喝一点，你知不知道我不喝点酒都无法睡着？如果你再这样子的话，以后就你自己睡。Hello， 怎么睡门口啊？好啊，你有种，这样也好。现在我就说没有床啊，也能睡得很香，也睡得很舒服。那么点酒喝啊，哪能行嘛，对吧？什么时候咱们两个喝一下？老婆是不是生气？你看啊，猪八戒不喝酒，怎么敢对嫦娥下手？这武松不喝酒，哪里能空拳干猛虎？所以啊，想干大事，必须得喝酒。你哪里来的钱买酒？喂，哎呦，还在跪搓衣板呢？